我跟各位讲一下，输送石头的方法有两种，这样一推接推接叫输送。这样推接推接哈，这叫输送，啊，了解吗？啊，还有一种方法是什么方法？我手刚好握到方向盘这个一半的位置，啊，九点跟三点，它左回避右回避，但是它受限角度只有180度角度，了解吗？这种方法它也叫做输送，再了解吗？这叫输送式，啊，第二种。叫做交叉式，所以交叉式它是在方向盘上端它做一个交叉动作，所以这个顾名思义啊，它就叫做交叉式。比如说好，注意看我的手，当我现在方向盘往右转的时候呢，它是以左手为主，右手为辅。那为辅这手干嘛？比如说我现在方向盘要推过来的时候啊，这只手就会离开啊，它要去做衔接动作嘛，接到之后换这个下来的时候拉，就是同样位置，了解吗？它就会在这个上端这个位置，有没有做一个交叉动作？反而是左弯的话，是右手为主推过来的时候，你要推过来的时候，这个手就会去做击的动作，这样子，了解吗？这叫交叉式。那我做一次给各位看一下，好，这叫交叉式，啊。那交叉式，你各位看一下就知道。你看到这种方式的话，就比如说你会使用大量方向盘。那它应该就是中小型的弯道，了解意思吗？你看到第一种输送式的话，它的量是很小的，那是用什么地方？那一定是大弯道，懂我意思吗？因为它动的方向盘角度不大。那为什么这样子？因为高速行驶的时候，你可以方向盘动角度动很大吗？不可以，就会失控了，懂我意思吗？就像你速度很快的时候，你方向盘动一点点啊，它闪的动作就很大。就像那个各位有没有玩过 Go Kart？ 有。国宽方向是一比一的，你动一点方向盘，它轮胎就转一点点。你动的角度很大的时候呢，它就会 spin， 了解意思吗？所以速度快的时候，只要微调做修正就可以了，了解吗？所以输送式它适合在大型弯、高速行驶的时候，或者说突发状况的时候应变哈。比如说突然前面车子掉东西下来的时候，你如果这样闪闪闪闪，一定失控。你闪过来就拉回来就正了，了解吗？这样可以避免车辆失控，了解吗？而且它稳定性比较好，了解吗？那交叉式就适合中型的弯道，了解吗？第三种叫内挂，什么叫内挂？它跟交叉很有点类似，就是一般你在早期后，如果你在考照的时候，早期车子没有抛啊嘛，啊，反正我们就挡哎，它就会用那个内挂的方式，有没有？去挂你的方向盘，为什么有内挂的方式出来？因为这种方式最省力，懂我意思吗？那你现在各位看，那现在都抛啊，你一只手都可以转得动了，你需要用到内挂去操作吗？轿车不能用到内挂，大车才会用到内挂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你看一下方向盘的模式，你大车是平面的，懂我意思吗？大型车啊，它是平面的细的方向盘，它因为速度不能快，所以他们用这样的话就是省力，量大，但是不能快，了解吗？轿车啊，它就不适用用内挂的方式去开车，所以看哈、哦，你那用那种内挂式开车的话，这人啊，大不大会开车，驾驶经验不够。为什么？你各位注意一下，这边车子像好的车子都有安全气囊，开关特别多，你稍微挂的话，误操作的时候啊，万一发生事故的话，你手放这边啊，请问一下。一弹啊，哎，本来不会断的，你放那边啊，一定断。你这样弹下去的话，不折你的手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好、哦，所以现在目前的轿车方式的话，是不用到内挂式，了解吗？它用交叉跟输送就已经够了，了解吗？好、哦，所以我建议各位，你不要用内挂的方式去开车，除非是大型车辆，了解吗？那什么时候可以用内挂？比如说你在原地动方向盘的时候，你大概可以稍微用内挂，可以。但是行进间的时候，你不要用到内挂的方式去操作。最后一种呢，是习惯性的，一只手，好，然后搓汤圆，元宵节快到了嘛，搓汤圆，啊，好像哦很厉害一样，抛很轻嘛，因为车子抛很轻，所以很好转，
你知道这个单手的缺点在哪边？你不要失控了，你只要失控的话，你拉都拉不回来。那懂我意思吗？你觉得一只手快还是两只手快？一只手会比较快，因为你速度慢，你这样转方向盘你是可以配合好。但是你一速度一上来的时候，你看你单手，不要说了，你闪过去啊，你拉不回来，了解吗？所以你不能养成习惯用单手去控制你方向盘。所以一般我们开车的时候，我们会把手放在这个位置，我们会随着速度在变化的时候，我们手握的位置会跟着在变化。比如说，这三种方向都知道了嘛？好，我们正常开的时候就是这个位置。那今天如果说我开得很慢的时候，会很慢，什么车状况？塞车，不然就路很差啊。那你看，今天如果说哈，你个子高的人，你看得比较远嘛，视野比较好。你今天看有个小姐啊，开车开着，头是这样子，她看到前面吗？好，她一定把脖子伸得很高，没有，因为看不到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一般我们慢速的时候，一定是路况差会塞车，所以身体往前倾，你看的范围比较没有死角，了解吗？所以她握的位置就是10点钟跟2点钟的位置，了解吗？是慢速路况差的时候，正常一般路面这个位置，9点、3点。那比如说高速的时候，我高速我方向盘不需要动很多量吧，那你放这个位置的时候，久的时候你手会酸啊，不然就是放在这边啊，换来换去，就是这样子啊，挂在这边啊，放上跳一下，什么的人都有嘛啊。大车的话是开边开车是吃便当啊，不用扶的还要扶假正扶的，你都会看到啊。所以高速公路比较直，就比较单调的时候，它其实容易疲劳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没什么状况。尤其晚上开车，你会觉得很单调、很无聊，不知不觉你就会想睡觉。一般都放在这个位置，它只要做小幅度修正就可以，它不需要太大的量。所以低、中、高握的位置，提供各位做参考。OK， 好，这样了解了吗 ？OK， 好。那么既然方式啊。